弟弟，你长大以后是疼妈妈还是疼媳妇呀？有你这样提问的婆婆，弟弟长大以后娶不到老婆。你的意思是我是个恶婆婆？不然呢？好婆婆也问不出这样的问题。我怎么就恶婆婆了？我又会做饭又会洗衣，以后还能帮弟弟照顾家庭的。是这样的饭吗？是这样的洗衣服吗？我厨艺不是还能练吗？而且以后洗衣服我有好帮手了，就是卡萨帝朗光双子分区洗衣机，采用分区洗的设计，刚好能把我们大人和你们小孩子的衣服分开洗，可以避免细菌交叉。洗甜甜和弟弟的衣服也更安心，终于不用再给你们手洗衣服了。深浅衣服也可以分开洗，再也不怕串色了，省时又省力。哎，而且放着感觉也不碍事啊。当然啦，这个是超薄一体机身的，刚好能嵌入到我们阳台这个地方，不像咱家之前只能放在外面的洗衣机，不好看还碍事。怎么样，我这个婆婆是不是还不错？那这个这么好的洗衣机，花谁的钱买的？你爸。